在我和周子森相爱10周年、结婚3周年的那天，我得知他出轨了。没有人相信这件事。我们在一起熬过了那些饥一顿饱一顿的日子，熬过了那些风餐露宿的时光，眼看公司就要上市了，我们之间的感情却崩塌了。所有人都劝我忍一忍，劝我原谅他，而我直接拿着让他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书甩到他脸上，以后你就一无所有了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站在酒店洗手池旁，不停地拨打着周子森的电话，但始终没有人接。今天是早就定好的日子，为公司的顺利上市举办庆功晚宴。可是直到晚宴结束，身为公司老总的周子森始终没有出现。而作为他的妻子，我从下午开始就一直联系不上他。看着满屏的未接通电话和聊天框里单方面的信息，我的心中乌云密布，在烦躁的同时，也有一种不好的预感浮上心头。正当我准备锁上手机的时候，周子森给我发来了一条视频。我瞬间就意识到了什么，但还是深吸一口气，点开了视频。周总，我和沈总谁更好？当然是你了，宝贝。那个无趣的女人怎么有资格跟你比？子森，我颤抖着手退出，按下锁屏键。突然一阵恶心的感觉从胃里不断向上翻涌，我趴在水池边不断干呕。我最终停在房间号为1314的门口，握了握拳后抬手敲响了门。不是说了不需要客房服务，一个熟悉的男声从里面传出来。我没有理会，继续敲门。我听到里面的人骂骂咧咧地走向门口，门猛地被拉开。谁呀？那张脸上的神情一瞬间就从愤怒与不耐烦变成了慌乱与不安。之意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没有回答，直接用尽全力，一巴掌呼在他这张虚伪的脸上。周子森的头歪向一边，不可置信地愣住了。他瞪大眼睛看着我，好似要冲我发火。子森，怎么还不来呀？杨静娇低低的声音从房间里面传出，像一盆冷水，当头浇在周子森身上，他一下就哑了火。不是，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还什么都没说，他先乱了阵脚。我和杨秘书有点公事要谈，我们简直可笑至极。谈公事谈到酒店去了，把我当傻子糊弄吗？我静静地看着周子森表演，听着他绞尽脑汁说出的那些苍白无力的辩解，我越发觉得自己10年的青春喂了狗。总之，我们真的什么都没有。老婆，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很爱你。他的话音刚落，一双手出现在我的视线里。那手在我面前这微微发福的肚子上环了一圈，手指上猩红的指甲油让我感到刺目。什么事情弄了这么久啊？周子森的身子陡然变得僵硬无比，时间仿佛静止了一瞬，随后他猛地激动起来，用力抓住那双手向后甩去，同时快速向我的方向靠近。你这个贱女人又来勾我！我不是早让你收了这份心思吗？周子森指着杨静痛骂，好像很愤怒。我看见杨静愣在原地，再眨眼，她已经摆出一副泫然欲滴的神情，仿佛才看见我一般。沈总，对不起，我只是真的太爱子森、周总了。眼泪争先恐后地从他的眼眶里跑出来，他一下一下抽泣着。周总这么好的男人，只钟情于你一个人，您千万不要误会他。他们一个莫名其妙的愤怒，一个装腔作势的垂泪，在我面前一唱一和，真是好演技，不去拍电影简直浪费了人才。只可惜他们的观众不应该是我，不愿再看这样烂俗的戏码。我转身就走，等着签离婚协议吧。
周子森。咖啡厅内，杨静委屈地握着我的手，不断跟我解释说这一切都是她的一厢情愿，说周子森从来没有动摇过对我的感情，说希望我们不要离婚。我用力抽出被捏红的手掌，嫌恶地用湿巾反复擦拭。就我们两个，你还演什么呢？视频不是你发给我的吗？见我毫不留情地撕开他的伪装，他一瞬间就收起了要流不流的眼泪。杨静拿出镜子开始补妆，故作高傲地嘲讽我。我也没有想到你这么果断，直接就要离婚。所以你今天约我出来，想跟我说什么呢？我们离婚不正好如了你的愿，不然你哪有机会上位？我当然希望你们离婚，但子森说还不是时机，让我跟你解释解释。呵，你知道是什么时机吗？知道什么时候才是时机吗？又是一个被周子森欺骗的女人，我看她的眼神里带上一点同情。你觉得他爱你吗？他当然爱我，我们已经在一起很多年了。虽然不知道他在等什么时机，但我相信他很快就会离婚娶我。居然已经很多年了吗？我问的问题好像冒犯到他了，他激动了一下，随即好像又想起了什么，露出恋爱中少女才会有的甜蜜与娇羞。我看着他这副神情，有些恍惚。现在的他和当初的我何其相似。我一直都知道自己漂亮与优秀，大学之前还有所收敛，上了大学以后，我每天都能收到来自各式各样的男生的表白，周子森在其中毫不起眼。无论是长相还是能力，没有一个地方能让他在我的一众追求者里脱颖而出。但他足够执着，整整1年，坚持每天早上给我送早餐，晚上陪我从图书馆走回寝室，风雨无阻。恰好他温柔且细心，正好是我最喜欢的样子。他会记住我所有的爱好与习惯，能够观察到我细枝末节的小动作，在我每一个生理期前就准备好暖宝宝和红糖水。他能照顾到我敏感多变的情绪，轻易就能将我负面的心情赶跑。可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这些温柔体贴渐渐开始消失不见了。在我没有意识到的时间里，他的心早就离我越来越远了。我也很久没有体会过恋爱那时的心情了。为了掩饰眼底的波动，我端起咖啡抿了一口。周子森对杨静又有几分真心呢？看着对面人脸上露出的小女生表情，我仿佛看着10年前的我自己。作为过来人，给你一句忠告，不要对爱情寄予太大的希望，尤其是不要太相信周子森。你放心，我们可不一样，我不会不步入你的后尘。我好心提醒他，却只换来了他的鄙夷。没什么不一样的。他和我在一起的时候会跟你出轨，就算和你在一起了，也不会安分守己。这种事情有一就有二。他说会娶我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评价杨静。他这么有手段，勾引周子森偷腥，还发视频给我让我们撕破脸，没想到还有这么天真的一面。可能这就是恋爱中的女人吧。我们都结婚3年了，我的结局不也就这样？婚姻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可靠，真正能靠得住的只有你自己。犹豫的神色在他脸上一闪而过，归根到底，他还是一个十分精明的人。你是个聪明的女人，你年轻漂亮，有能力有手段，不应该在周子森这棵歪脖树上吊死，更不应该做这些违背良心道的败坏的事情。我拿过包起身向外走，你自己想清楚就行，好自为之吧。志毅啊，工作辛苦了，我给你和子森炖了老鸭汤，你们多补补身子，好给我生个大胖小子。一回到家，周子森他妈妈就热情地迎了上来，手里的汤冒着滚烫的热气。我向一旁躲了一下，
避开了险些泼到我身上的汤。不用了，妈，我和周子森打算离婚了。为什么？他一下激动起来，有什么事情不能好好说？怎么闹到要离婚的地步了呢？他一手端着汤，一手使劲拉扯我的衣服。身后的门响了一声，周子森走了进来。眼看那滚烫的汤水就要泼到我身上，我后退一步，拉住周子森的手臂，将他扯到我身前。哐当，陶瓷制的碗掉在地上，碎裂成几块，水花四处溅开。而周子森心口烫了一大块，水渍还往外散发着热气。他吓得向一旁跳了几步，冲着他母亲大喊：“妈，你在干嘛？”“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妈妈不是故意的。”他快速扯了几张纸，不停地擦拭着周子森。妈只是听之一说你们要离婚，一时有些激动。周子森看向我，张张嘴想说什么，却没有发出声音。子森啊，有什么矛盾咱就好好解决。你先给之意道个歉，夫妻俩没有什么事是过不去的，没必要闹到离婚这个程度。之意，我真的知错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，我保证没有下次。最近我们要离婚的风声被放出去了，公司的股价跌得很厉害。你也知道我们刚上市，是啊，之意，你考虑考虑公司，别和钱过不去。子森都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他吧。我冷眼看着他们一唱一和，忽然感到很疲惫。我真的早已厌倦了这样的生活。离婚的原因，您不妨好好问问您的乖儿子。这婚是一定要离的，公司的股价我会想办法稳定，不过这些马上就跟你们没关系了。抖抖裤子上的水珠，我绕过他们走向房间。到底为什么非要走到离婚这一步吧？什么叫马上就和我们没关系了？沈之意，你说清楚，我儿子到底怎么你了？身后不断传来周子森母亲的质问，我砰的一声关上了房间门。公司才刚刚上市，这次股价的下跌确实非常棘手。我坐在办公室揉着太阳穴，感到有些头疼。门突然被推开，婆婆大摇大摆地走了进来，身后跟着杨静。对不起，沈总，我说了要跟您通报才能进，但他们硬闯，我没有拦住。秘书一脸抱歉。我挥挥手让他先出去，不打算追究。妈，您这是？婆婆把包放在我办公桌上，摘下墨镜环视四周。办公室不错，小静你还满意吗？布局还可以，但装修风格我不太喜欢。阿姨您觉得呢？还叫阿姨做什么？直接叫妈吧，反正你马上就要嫁给我们子森了。等你接手办公室，妈找人帮你重新装修。本来不清楚他们来干什么，线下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呢？但我只觉得无语加可笑。妈，我和周子森还没离婚呢，您就这么明目张胆地带着小三登堂入室？什么小三？生不出儿子的才叫小三。你也别叫我妈了，昨天不是坚持要跟我们子森离婚吗？我同意了。早点办手续，早点滚出我们家的公司。他们家公司？看来周子森从来没有跟他妈说明过现实情况。我正欲开口，周子森听到消息赶了过来。妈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别在公司闹，先回家。子森别担心，你直接和这个生不出儿子的无能的女人离婚。以后你和小静管理公司，我来帮你们带孩子。孩子？什么孩子？什么孩子？周子森率先问出了我的疑问。看来杨静是背着他去找的他母亲，今天的事他也毫不知情。当然是你和小静的孩子啊。小静已经怀孕2个多月了，我找人算过了，肯定是儿子。呵，2个月您就能肯定是儿子啊？我嗤笑一声。杨静怀孕的消息确实打得我措手不及，
但也不至于让我乱了阵脚。我本以为我们那天的谈话能让杨静看清现实，至少也能让她重新考虑自己该选择什么样的路。没想到关键时刻节外生枝，路都是自己选的，我只是稍微为她感到遗憾。当然能肯定，那位半仙算得可准了。周子森他妈高高抬起头颅，用鼻孔看着我，像你这种生不出儿子的人，只能嫉妒我们小静。这话给我听笑了。生不生得出儿子不是我们决定的，是您儿子决定的。别把责任推给我儿子，小静马上就会为我生一个大胖孙子了。你们赶紧去办离婚，我不能让我儿媳妇大着肚子穿婚纱，更不能让我的乖孙儿在出生时，他的父亲还有一个贱人老婆。我抓起桌上的水杯，将里面的水尽数泼到他的脸上，嘴巴给我放干净一点。好你个贱人！像是受了奇耻大辱一样，他愤怒地将手伸向我的脸，积满污垢的长长的指甲离我的眼睛已经很近很近。我下意识抬手抓住他的手腕，他却在下一瞬间离我远去。妈，你够了，带着杨静出去，我有话跟之意说。周子森将他发了疯的母亲和不知所措的杨静推出门外，顺势抽出杨静手里的衣袖，无情地关上办公室的门。老婆，你别跟咱妈一般见识，咱不离婚好不好？周子森低声下气地找我商量，却只字不提他犯下的那些不可饶恕的错误。我知道他不愿跟我离婚的原因，不是因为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也不是因为还对我有感情，但无论出于什么理由，这个婚我非离不可。我从抽屉里拿出早上刚拟好的离婚协议，摆到面前的桌子上，示意他看。他没有接，只是好言好语，但语气坚决地说：“我不会同意离婚的。”说完，他直接走了，大概是不愿听我说那些难听的言辞。如果周子森这边走不通的话，那就只能从他母亲和杨静入手了。我有些惊讶自己的冷静，从一开的愤怒、恶心、伤心、委屈，到现在的毫无波澜，这大概就是哀莫大于心死吧。我是真的深深爱过周子森，只是我们的爱情早已随着他的背叛消失殆尽。对于现在的我而言，最重要的是守护住我这么多年的心血，然后过上属于我自己的人生。结束了一天的工作，回到家，我以为我可以得到一个短暂的休息，但进门后，入目一片狼藉的景象刺痛了我的眼。各式各样的包装袋满天飞，散落各处的母婴用品让我无处下脚。王姨，麻烦把这些垃圾全都给我丢出去！我忍无可忍地叫来家里的阿姨。你凭什么？这些是我儿媳妇和乖孙子的用品，你也敢动？就凭这里是我家，放在我家的垃圾，我想丢就丢。这房子也有子孙的一部分，你无权做主。房子是我婚前全款买的，写的也是我一个人的名字，离了婚这就完全是我的个人资产。听了我的话，周母脸上露出了不可置信的神情。好啊，你还没离婚就想私吞子森的财产了？他伸出手不断推搡我，十分用力。第一，这是我的资产，而不是周子森的。财产划分是婚姻法的规定，你有问题，我们可以法院解决。第二，你也知道我们还没离婚，现在就带着小三和还在肚子里的私生子登堂入室，你小心我让你儿子离婚后1分钱都拿不到。我挥开他的手，一不小心把他推倒在地，但我没有要扶他的打算，冷眼看着他坐在地上撒泼打滚。杨静手忙脚乱地去安抚周母，怯生生地看着我。别装小白花，我觉得恶心。今晚睡觉之前，我要看到你们幸福美满的一家3口一起滚出我的房子，留下王姨监督他们收拾东西。
我回了房间，妇女的谩骂、小三的哭泣与打包行李的动静交织在一起。我烦躁地坐在电脑前，无心工作。外面突然的嘈杂声突然增大，紧接着我的房门被推开。你回来的正好，把离婚协议签了，然后带着你妈和你未来的妻子滚出我家。周子森额头上的青筋都要爆起来了，之意我会让杨静把孩子拿掉，会和他断得干干净净。我保证以后不会再发生这种事情了。以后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我还没说话，周子森母亲反而先激动起来。子森，你这是说的什么话？这是我孙子，你儿子。我不会同意拿掉这个孩子的，你去签字，现在就签。我们暂时搬出去，反正过不了多久房子、公司都是我们的，都是他们的。我挑挑眉，像看小丑一样看着他们。妈，你不懂。总之，我不会离婚。你长大了，不听妈妈的话了是不是？妈妈就只有抱孙子这么小的一个愿望，你也能满足妈妈吗？他们一个卖惨装哭，一个无可奈何。是时候结束这场闹剧了。周子森不愿意告诉你真相，那就由我来替他说吧。我们的婚前协议写得清清楚楚，要是离婚，周子森必须净身出户。当然，房子和公司本来就都是我的名字。您的儿子其实只不过是个无能的废物，没有我的话，这个公司根本就开不起来。我把离婚协议书丢到他们身上，接着说，签字或者我起诉离婚，随你们选择。以后你们在钱财方面就一无所有了，但至少有年轻漂亮的妻子和聪明伶俐的乖孙儿，已经足够幸福美满了，不是吗？看着不可置信的周母和失魂落魄的周子森，我的心头一阵快意。渣男和恶婆婆就应该什么都得不到。最终，周子森还是签了字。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商量的，商量了些什么。过程与我无关，我只关心结果。民政局前，我这么久以来第一次与他心平气和地说话。1个月后，等冷静期结束，我们再来办手续。之意，你真的要这么绝情吗？我不是给你留了点钱。周子森神色复杂地看着我，我没有看他的眼睛。再见了，我转过身向前走去。这句话不知道是对谁说的，可能不只是对周子森的，也是对我这么多年的青春、这么多年的付出说的，是对我逝去的爱情和失败的婚姻说的。谢晨走进来的时候，我一直惊讶地看着他。在电话里就能听出他的年纪不大，但我也没想过他会这么年轻，还这么帅气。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今年估值最大的上市集团董事长居然在外貌上也如此出色。我稳了稳心神，站起来向他伸出手，谢总，久仰大名。他握住我的手，力道有些奇怪，但不会让我感到不适。坐吧，先点菜。谢总，关于合作的事情，你放心，一切按照你们的需求来。我知道你们公司最近有些动荡，在不损害我们公司利益的前提下，我们会全力配合你们。他的态度好到不能再好，给的诚意也足的不能再足。只是我不明白，他为什么会主动联系我，又为什么主动提出要帮助我？毕竟我们无缘无故。我问出了心中的问题。谢晨笑了笑，看向我，眼里有细碎的光芒闪过。你可能不记得了，我们是大学校友，我小你3届。这我倒是没有想到。不过大学校友这种关系值得这样的帮助吗？我心中的疑虑始终没有消除。但整个商谈过程中，对方的态度始终如一，最后拟好的合同也没有任何问题。
和周子森离婚的消息放出去后，对公司造成的影响实在是太大了。业绩的大跳水加上业务的收缩，如果不能快速采取有效的措施，后果不是我们这个刚上市的小公司能够承受的。我咬咬牙决定赌一把，选择了相信谢晨。签好合同后，谢晨忽然走上前轻轻抱住了我。这个意料之外的动作让我愣在原地。我推测，大概是因为刚刚达成合作，他在向我表示友好。于是我回抱住他。看来天上真的没有掉馅饼的好事。前脚刚签完约，后脚我们合作的消息就已经满天飞了。随之传播的还有那张拥抱的合照。不知道是有人故意带节奏，还是网友们看图编故事的能力太强，谣言越传越离谱。经扒一扒豪门之间的爱恨情仇，里面绘声绘色地描述了我爱上谢晨从而抛弃周子森的故事，情节跌宕起伏，描写生动形象，讲得煞有其事。如果不是身为当事人，我自己都快相信了。我仔细观察了封面那张我们拥抱的照片，又联想到谢晨莫名其妙要上来抱我一下，难道我真的看错人了？那这次的合作会不会对公司造成很大的损失？别的事情对我来说都是次要，但公司是我这么多年的心血，它不能有事。正想去法务部重新研究合同，周母带着一大群黑衣人闯进了我的办公室。我就知道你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果然早就在外头找了男人，还倒打一耙污蔑我们子孙。一群黑衣排成一列堵在我的办公桌前，强烈的压迫感令我心里有些没底。我悄悄示意秘书去找保安，同时稍稍放低姿态，打算先稳住周母。新闻里的事都是无中生有，您冷静一下。你还好意思让我冷静？你自己在外面乱搞不肯承认，反而把脏水泼到我儿子身上。我看过你们的婚前协议了，是过错方净身出户，而不是必须只有我儿子这样。不行，你们的离婚协议要重签，所有的一切都应该是我儿子的。他像个疯子一样四处挥舞手臂，将我桌子上的东西尽数砸在地上。我站在一边，只能顾得上自己的安全，直到保安涌进来维持秩序，我才有机会开口。到底是谁的错？到底是谁倒打一耙？事情的真相又是怎样？这些都不是那些新闻说了算的，更不是您说了算的。我敬您是长辈，无论如何还保持着对您的尊重，请您也尊重一下我。他不敢真的闹事。一阵兵荒马乱之后，我的办公室终于回归平静。谢晨，我觉得你欠我一个解释。我拨通了谢晨的电话。我也不想怀疑他，只是他的元首真的很奇怪，而一切又是这样的巧合，更何况出事之后他从未联系过我。之意，请你相信我，我永远站在你这一边。他的声音透着疲惫，但又隐含坚定。我沉默着挂了电话，点开新闻，却发现他们集团早就发了公告。原来他一直没有联系我，是在忙着收集证据，澄清谣言。公告里对比了我们这么多年的时间动线，除了他大学毕业那一年的某一次外，我们之间真的毫无交集。他的创业是我资助的，我对这件事一点印象都没有。但他写在这里，总不能是假的。周子森的电话打断了我的思考。之意，我觉得我们还需要好好谈谈。我明天会去撤销离婚申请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真是一个头两个大。周子森，为什么你会觉得我们之间还有回旋的余地呢？你和谢晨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。你放心，我可以原谅你，也可以不在意。所以你也原谅我好不好？你在说什么？澄清公告你要是没看到，我可以发给你。
你不用跟我解释了，我都懂。只是之意，现在我们扯平了，能不能不离婚？我在这头沉默着，不知道要说什么。于是他继续道：我真的爱你，不想离婚也只是出于这个原因，完全不是因为钱。老婆，你相信我，以后我们都好好的行吗？我闭了闭眼。这么多年的情感和付出不是假的，也不是不遗憾，不是不可惜，只是碎掉的镜子从来都难以重新圆满。不想听他诉说那些衷肠，我径直挂断电话。第二天中午和谢晨吃饭，共同商讨公关方案。他一直欲言又止。我相信你，不是这事，之意，你们是不是不打算离婚了？我惊讶地挑起眉毛，为什么这么问？周子森去撤销离婚申请了，他居然真的去了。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我突然发现自己理解不了周子森的脑回路。事情已经发展到这个地步了，他怎么还执迷不悟？这是他单方面的决定。实在不行，我会走诉讼离婚。有任何需要帮忙的地方，你一定随时找我。他的语气很急切。我奇怪地看了他一眼，但没有多想。好的，谢谢你。离婚的事情一拖再拖。认识周子森这么多年，他一直是优柔寡断的个性，从来没有这么坚定的时刻。如果不是坚定的不同意离婚就好了。无奈之下，我选择提起诉讼，但诉讼程序很多很长，加上第一次准备不足，没有判离，我们的婚姻关系一直没有解除。直到杨静找到我，你不是毫不犹豫选择离婚吗？为什么现在还没有成功？这个问题你应该去问你未来的丈夫和婆婆。她摸着自己已经十分突出的肚子，全身上下都散发着母性的光辉。我一直觉得孕育生命是一件很伟大的事情，但很可惜，杨静没有在合适的时候以合适的身份去做这件事情。这么久了，我一直没找到你。要是你不躲起来，早就有机会嫁给周子森了。我没有躲起来。妈和子森说要我藏起来，好好养胎，防止你加害我的孩子。我有什么理由要害你的孩子？他是无辜的。只是你想清楚了吗？真的要带着孩子嫁给一个一无所有还一无是处的男人？听了我这话，他怔了一下。他有房有车，有一个这么大的上市公司，为什么说他一无所有？我心下了然。当初告诉周母这件事的时候，杨静并不在场。看来他们都瞒着杨静，打算先让她把孩子生下来。我们离婚，周子森会净身出户。看见他呆呆地捧着自己的肚子，我心中有些许不忍，但还是继续发问：你确定周子森真的会娶你吗？他真的会对你好吗？会的，他会的。我怀了他的儿子，我找人看过了，确定是儿子。他妈妈盼了这么多年的儿子，只有我能给他们生儿子。他突然激动起来，像发了疯一样。毕竟还怀着孕，我不希望他有任何闪失，只能不停安抚他。情绪好不容易才稳定下来，他又突然开始抽泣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哭泣，也许是因为周子森即将变得贫穷，他选错了路，又或许是因为他对周子森付出了真心，而周子森没有。说服了杨静出庭作证，离婚变得顺利起来。拿到离婚证这天，阳光灿烂，是个难得的好天气。走出民政局的大门，周子森还想跟我说些什么，在看到等待着的谢晨后哑了声。我也很意外他的到来，但能够不听周子森说那些让人糟心的甜言蜜语，意外就变成了感激。你怎么来了？来请你吃饭，庆祝你成功脱离苦海。他接过我的包，轻轻推着我的背走到他的车旁，打开副驾驶的门，
示意我上车。我被他一套行云流水的动作弄得有些懵。明明是我离婚，但谢晨的表现看起来比我还高兴。突然之间，我就明白了他做这一切的原因。莫名其妙地找上我，莫名其妙要跟我的公司合作，拯救公司于水火之中，然后积极帮我离婚。只是这感情来得毫无依据，加上这段时间经历的这些事情，我对爱情早已失去信心。谢晨，我暂时没有打算开始一段新的感情。或许不是所有男人都和周子森一样，或许谢晨真的会是个好的归宿，所以我更不能耽误他，便直截了当地拒绝。之意，我本无所求，你不必在意，做你想做的就好。他专心开车，没有看我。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也不好再开口。有些零碎的记忆从脑海中闪过，但我什么都没有抓住。财务部经理辞职的事情，我本没有放在心上，直到审计过来查账。不知周子森是什么时候跟财务勾结在一起的。他们趁着离婚拉锯战进行的时候，偷偷转移了公司大部分资产，几乎掏空了公司。幸好审计是我的老相识，暂时压下消息没有上报，并将这件事私下里告诉我。但他帮不了我多久，如果1个星期内我不能解决问题，公司就要面临破产，而我身上也会背负数条经济罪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无奈之下，我又调出了周子森的电话。我以为自己再也不会拨打这个号码了。电话没有接通，无论拨打多少次，无论换成谁的号码，都没有接通。难道他早就携款潜逃了？我果断驱车前往他们的住所，里面早就收拾得干干净净，所有居住过的痕迹都消失殆尽。2个亿的亏空，1周的时间，我要怎么才能补得上？我沉默地回到公司，满身疲惫。沈总，谢总过来找你。让他进来吧。谢晨走进来的时候，我正闭眼揉着太阳穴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他本来是高高兴兴的样子，一下子就变得严肃起来。周子森转移了公司资产，现在找不到人。我只有1周时间，但我毫无办法。公司是我的心血，是我数千个日日夜夜的操劳，是我无数次吊着水的坚持。我一直看不起周子森，因为他10次决策9次失误，因为他好吃懒做，好逸恶劳。没想到我最后会栽在他手上。我捂着脸，眼泪悄悄从指缝里流出。一阵温暖靠近了我，我落入一个富有安全感的怀抱。多少钱？我帮你先补上。2个亿，你帮不了我。谢晨也沉默了。我忽然开始觉得冷，身子控制不止地颤抖起来。给我5天，我能凑够钱。你先用钱把亏空补上，然后我们再找周子森。事情一定可以得到圆满的解决的。2个亿，你怎么凑？我可以抵押我在集团的股份。你疯了？我猛地抬起头来。你没必要为了我这么做。没有你就没有今天的我，没有今天的谢氏集团。无论如何，我会帮你度过这次的难关。他温柔地拭去我的眼泪，笑得暖洋洋的。我不明白他这句话的意思，只能呆呆地看着他，任由他轻轻抚摸我的脸颊。谢晨说，他创业是我资助的。在他大学毕业那年，他和最好的兄弟一起合作，准备大展宏图，却被兄弟背后插刀。那人卷走了他所有的钱，不知去向。恰逢谢晨母亲重病，手术费、医药费极其昂贵，对于当时的谢晨来说与天价无异。那年我的事业刚有起色，回母校做讲座，并打算助力一些学弟学妹的创业梦想。我给了谢晨一大笔钱。
他用这笔钱支付了医疗费后，用剩下的钱创办了现在的谢氏集团。有能力的人在绝处也有逢生的办法。他说，这么多年他一直远远关注着我，又为了不给我带来麻烦，一直避免与我有交集。但我也能料到，这些年他应该帮助我解决了不少困难。虽然当初的确是我帮了他，但他这次帮我的代价太大了，我没有办法心安理得地接受。之意，我相信你能找回周子森，相信我们能完美度过这次的难关。谢晨不断地安慰我，不断提出解决办法。他如此相信我，我有什么理由不振作起来？周子森，我一定会彻底解决这件事，让你付出代价。拆了东墙，好不容易才把西墙补好，我马上就遇到了拿周子森补东墙的机会。杨静再次主动联系我见面，见面的时间很晚，地点很偏，要求是谁都不能告诉。她全身黑的打扮向我走来的时候，我差点要报警了。摘下口罩帽子，她的脸上是难掩的苍白与憔悴。我递上一杯水，她喝得很急。你还好吗？不好，一点都不好。我看见她的小腹已经十分平坦，身体又十分虚弱的样子。是刚生产吗？恭喜你，是个儿子吧？是，只不过是个死胎。她很平静，从表情到语气，只是这话像一枚扔进水池的炸弹，使水面再也无法保持平静。之前没有查出来吗？宝宝是健康的，都是那个老巫婆，是她杀了我儿子。她咬着牙不断重复这句话，像丢了魂一样，眼神一点光都没有。上次听了我的话之后，杨静虽然心中没有任何底气，却始终还抱着一丝侥幸心理。我与周子森彻底断绝关系之后的第二天，他就得知周子森转移资产的事情。于是他重新燃起希望，相信以后会过上好日子。未曾想到，周子森从来就没有打算娶她，甚至这次远走高飞的计划里都没有打算带上她。周子森从来就没有在乎过杨静和他肚子里的孩子，只是周母舍不得孙子，但他们的离开刻不容缓，所以他在杨静的汤里偷偷加了催产药，打算留子去母。不知道那药是哪里来的，催产确实有效，但是生下来的是个死胎，母体也因此元气大伤。周母接受不了这个结果，一直囚禁着杨静，想尽办法折磨她。她好不容易才找到机会偷偷溜出来，联系我是因为她希望我帮她。我为什么要帮你？我现在的情况不也算是拜你所赐？你有今天不过是咎由自取罢了。是，我活该，我做了错事。当初你劝我回头，我还执迷不悟，我很后悔。他站起来向我鞠了一躬，我就坐在那里，坦然地接受了他的道歉。看见他踉跄了一下，也没有任何要扶的意思。我找你帮我复仇，不仅是为了我自己，也是想帮你，希望你给我一个赎罪的机会。帮我干什么？帮你拿回属于你的资产。我们里应外合，让他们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周子森那么无能，他比不过我们的。我看着他满脸的恨意，心中唏嘘不已。也许他曾经是真的很爱他，如今却又爱生恨。这满腔的恨意燃烧着，不仅点燃了他自己，也要烧死周子森和他母亲才罢休。杨静真的是个有能力、有手段又十分能隐忍的女人。我不知道她用了什么办法，居然重新获得了周子森和他母亲的青睐。她时不时会用周子森的手机给我发一些对我有用的情报，就像当初给我发那个改变一切的视频一样。我根据杨静给我的信息，我持续追踪着周子森的轨迹，
同时找人查询了那笔资金的流向。1个月后，2个亿的资金，每一分钱我都查得明明白白。整理好周子森非法转移资产的所有证据，我将这些东西一并递交给审查机关。没过多久，他们就派人抓捕了周子森。拉拉扯扯1年多，我终于把钱尽数追回，一并还给了谢晨。杨静在周子森被捕后起诉了周母，周母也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一切都尘埃落定。我本来想请杨静来我的公司继续打工，被他拒绝了。他去了一个贫困山村做义工，专门照顾留守儿童。我做了很多错事，也遭到报应，但还不够，我将用一生来赎罪。现在起来，那段时光已经恍若隔世，所有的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。这几年，我们和谢氏集团达成了深度合作，持续在互利共赢中陪伴成长。谢晨依旧时时来我面前刷存在感，但他不会给我局促的感觉，他给了我充分的尊重与自由，还有10多年没有的美好心情。所以我决定接受他，给他一个机会，也是给自己一个新的开始。我不应该就因为一段失败的情感经历而对所有的感情失去信心。我相信生活里更多的是阳光，即使是下雨，也终究会有雨过天晴的时候。听见敲门声后，我抬起头，便看见我的小太阳探出头来朝我温暖地笑着。我接过他怀里的玫瑰花，然后给了他一个深深的拥抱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